1月22日，冯巩在社交平台上发布了一段视频，只见他牵着小狗在雪地里悠闲的样子。照片上，冯巩身着红色羽绒服，戴着鲜红的围巾，装扮出了一种年味。天空中下起了大雪，地面上覆盖着雪花，看起来很冷。一只手牵着一只小狗，在雪中小心翼翼地走着。64岁的冯巩红光满面，精力充沛，和蔼可亲，一点也不显老。摄像人员好奇问，冯巩大雪天不在家休息，为什么要出去遛狗？在镜头前，冯巩说，我遛的不是狗，而是文化。接着他又唱起一首幽默的打油诗，让人隔着屏幕大笑。在评论区里，不少网友都被冯巩逗乐，并提醒他小心滑，不要摔跤。新年即将到，也有网友在评论区大喊希望看到冯巩的精彩表演。冯巩的回应是，他说他要在3个地方露面，没有加盟央视春晚。腊月28，他将在辽宁卫视和山东卫视亮相，大年初一登陆北京卫视。尽管在除夕夜吃团餐时无法看到冯巩亲切的脸庞，但能在其他3家卫视看到他的精彩表现，也算是没有遗憾。冯巩是春晚的钉子户，从1986至2018年，连续32年与大家共迎新年。每当听到他的经典台词“我想死你们”时，观众们总会不由自主地露出幸福的微笑。可以说，从2019年开始，春晚突然没有冯巩的身影，让很多观众无法接受。关于冯巩退出春晚的原因，有人说他是为了陪家人，还有人说他是为了给年轻人多一点机会。即便春晚少了冯巩的身影，但他平日仍然积极活跃在各大社交平台上，与大家喜爱他的影迷们分享生活。不久前，各大卫视的春晚彩排画面曝光，火眼金睛的观众一眼就认出了冯巩，他的人气十分高涨。据报道，在辽宁春晚上，冯巩将与好友闫学晶一起为大家带来精彩的小品，不少观众表示期待中的一幕。很快又将是新的一年，央视春节联欢晚会正在紧张筹备之中，我们期待最后的结果一定是非常精彩。